人都知道的机会。其实我们现在每个人都知道 AI 是机会，只是不知道普通人我们怎么参与进来。其实很多人想到说我要看到 AI 的话，就是想到说我要去上个什么什么课，然后怎么样，是看个什么书，报个什么班儿。其实根本不用，就是你首先要明白的就是这个 AI 到底对什么产生了影响。就是你看过去最贵的是什么？是你知道一件事的答案，你成为了专家，对吧？所以我们过去经过很多很多年的努力，最后你终于成为了一个专家，然后你靠着这个赚钱吃饭了。但是 AI 出来了，首先干掉的就是信息差，就是很容易你就得到了这个答案，或者说得到答案的成本被无限的降低了。但是什么变贵了呢？就是你一定要明白这个逻辑，你只有知道这个是怎么回事儿，你才能更好的赚钱，对吧？不然你只是看到说有人用 AI 赚钱了，你根本不知道底层逻辑，所以你一定要找到背后这个逻辑到底是什么。那是什么呢？其实你会发现，既然所有人都掌握一个能快速得到答案的这么一个工具，那么你的想法、你的思考过程变得更值钱了。意味着什么？原来你有一个想法，你要把这个想法变成产品，可能是书，可能是课程，可能是软件，或者是别的什么啊，或者是你自己出去把你的想法分享给别人。总之，你需要一个生产流程啊，这个流程可能中间会有很多很多的成本，那这个想法变成最终的产品是需要花费很多的。但是现在，任何人，我有一个想法，它可以用 AI 很快速的，或者说成本几乎会降到了一个地平线，然后把它变成一个书，把它变成一个软件，对吧？把它变成一个课程，或者是视频，或者是什么，就可以分享出去。所以，真正重要的是你的想法，你的思考的过程，因为这个思考的想法它不是一个点出来的，很可能是就是因为 AI 能力还达不到，你现在是需要一个想法一个想法，一个问题接一个问题，最后让它帮你创造出你想要的东西。那么好了，你现在知道了这个资源的稀缺性从答案变成了想法，那你可以怎么办？对吧？不是首先上一个什么课，就现在就开始。第一，你要干什么事儿，请你用 AI 记录啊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我想怎么样，让 AI 帮你记下来。然后你要做什么？你像我现在原来都是写啊，就我原来都是写日报，然后写艺人公司的案例，现在很多都是就直接打开手机跟 AI 聊，说我有一个想法，然后我想要怎么样，然后你给我找几个案例，对吧？其实你也是，就是你有一个想法，然后你要这个想法不是等着说我要上一个什么什么课，把所有的东西都弄等了，而是直接我想去赚点小钱，那么请你给我几个赚点小钱的真实的案例，然后提供信息源，然后他们就会你会看到各种各样的案例，找到哪个适合我的啊，没有适合我的换一个。那么我不适合做那些实体的，那我就是有没有做这种软件的，最好是这种快速的啊，就是它用没有什么成本就做起来的那个人们的需求很强烈的啊，已经被验证过的，我要找这样的，请你给我找仨。对吧？然后你看他又给你找了3个，然后这时候你就去看这些哪些是真的让你可以去动手去尝试的，你就快速的去实验。在别人还在学习还在思考什么是 AI，我到底该怎么用，先用什么，其实你已经比别人先行动，先去验证你的想法，去先做出一些事儿。所以为什么其实你要怎么讲 AI 其实不是我们的竞争对手，真正你的竞争对手是同样使用 AI 的人，你先比别人更好的使用 AI，然后你先让别人看到你使用 AI 做出了成绩，就会有人更多的向你请教。所以在这个时代，真正普通人怎么用 AI 赚钱，怎么去和这件事儿产生关系，不是说你先去学什么，而是我现在就打开 AI 去用。你不知道什么是 AI，很好，你直接随便打开一个软件，你就说我要知道全球最好的 AI 软件，你给我列出仨啊，不行列出4个，对吧？列出5个，哎，总有我们的了。然后你想要用它干嘛？去解决你生活中的问题，而不是说我要把它先学完，然后我要怎么样解决实际的问题。过程中，你的 AI 会用得更好，你的 AI 能力会变得强大，把你的这个过程分享出去，就可以帮你赚到钱。就像芒哥说的，其实真正赚到钱的不是
你知道了什么产品，知道了什么样的或者是什么样的机会，而是你找到供需关系背后真正稀缺的是什么，然后你把你的精力放到那儿，为人们提供想要而得不到的东西。